本来听说这款游戏叫做《星战之狼》，应该很有难度。是我喜欢的类型，结果发现是我想的太多了。就像这个 BOSS， 他就是个铁憨憨，来来回回就这么几个技能，你只要记住套路，就能把他当沙包一样打，让我有一种我才是 BOSS 的错觉。当然，人都是有骨气的，就算是 NPC 一直打他，他也会不开心呀。不开心的话，他就会拿电风扇扔你，然后就像这样，哎，弹过去了。哎，你再扔，弹。如果说到科幻电影里面最具魅力的武器，那么一定非光剑莫属。成为绝地武士，挥舞着光剑与黑暗势力做斗争，是每个星战迷的梦想。作为星战系列游戏的最新作《星球大战：绝地陨落的武士团》，这款游戏完美的还原了电影中的光剑这一元素。剑与剑碰撞产生的离子火花和砍在盔甲上的熔断的痕迹，一刻不停地刺激着玩家的神经。游戏故事开始发生在一个帝国的船只拆卸场上，为了拯救失足跌落的同伴，隐藏多年的绝地学徒不得不使用出原力。帝国的裁判官人称二姐，受到感应前来追捕，同伴因此被杀。为了对同伴的愧疚，主角踏上了反抗帝国、重建绝地武士团的道路。但是首先我们要逃离这个拆卸场，这些暴风兵就是一群臭鱼烂虾，拿着低配版的光剑，准确的说是带电的警棍，一窝一窝的出现，站在你的背后，随时准备捅你的 ass。不过既然是杂兵，那么肯定是一刀一个。伴随着处决动画，能让你感受到仿佛亲手斩敌人于马下的快感。哎，弹反，给死！当然，这种快感并没有持续多久，大反派二姐就跳出来告诉你谁才是爸爸。一套披头士骑脸杀，离谱又不讲理的连招，打得你无力招架，而你只能疯狂的 QT， 等待你的同伴来救你，然后你的同伴就连你一起炸了。这大概就是所谓的物理超度吧，我爱了。小伙子，你原力太弱了，你需要去那个山修炼提升原力，然后去那个庙改造你的剑，这样你才能打得过大 boss 啊。OK， 然后你就开始了你的受苦之旅。这只蛤蟆竟然是个 boss， 偷偷摸一下，哇，脚盆大口就直接过来了，吓我一跳。我操，一口半条血都没有，还来，哎，有一说一，这个滑行还蛮爽的。那前面有个人，是 NPC 吗？给爷看看。哦，并不是，打扰了。哇，你就这么冲过来了，竟然也是个 boss。哇，痛啊！你过来啊！受死吧！啊，好菜啊！你到底行不行？啊！一刀我就没了，还有什么好说的？然后醒过来的场景就换成了一个完全陌生的地方，开启真正的受苦模式。原来刚才打我的那个是赏金猎人，他会把你扔到这个像斗兽场一样的地方，刷给你一堆小怪让你打，虽然不难，但是一波接着一波，完全不让你有任何喘息的机会。而且一旦不小心倒下了，就又得从头开始，最后还要再打一次这个赏金猎人。不过这也算是报仇了吧？叫你绑我啊！给我举起手来，混蛋！带！终于击败了一个敌人，提升了不少的原力。现在的这种小兵已经完全没有难度了，你随便来大堆的，我要打10个。现在揍他们简直就如砍瓜切菜一样轻松惬意。带！所以这些都敌人吗？全部白给，有没有大一点的？来大块的，2块够吗？够了，妈妈，谢谢妈妈，妈妈真好。哎呦，痛！你是刚才吃了癞蛤蟆长大的吧？长了这么大个脸。哎，打不到我，只能气急败坏的跑来跑去。仔，过来修脚吗？哦，不说我走了。你他喵的别飞啊！哎，你过来啊！哇，这啥？我傻了。大的看来是打不过了啊，欺负老头总还是可以的吧？哎，来爷给你看看宝贝。我的妈，他这个双剑有点骚。这个人是看上去很好，其实猛的压皮。有一说一，我年轻力壮，他拼刀肯定拼不过。一脚过去，上勾拳给爷爬。妹妹没技能了吧？爷来了。哦，经过了这么久的修炼，我们终于可以改造光剑了，成为独当一面的绝地武士。啊，这个阿迪登看起来蛮不错的，付出总算有了回报，对吧？Are you ready? It's okay. 哎，我的妈，二姐又来了。来吧，
让我看看变强后的我和你还有多少差距。双人，好吧。那你让我们重放一遍这个难度系数9分半的空中转体4周半学不来。但是我也并非毫无技巧的学徒，过来打。让我结束你罪恶的一生。你输了，但是还没有完。最后，游戏中竟然出现了西斯的黑暗君主，传说中的天选之子 MU Father 达斯维达。那这儿打个锤子，溜了。